男孩刚确诊下半身瘫痪，女友便因受不了寂寞给他戴了顶帽子，这可气坏了男孩，当即想要重振雄风，但医院早已没有办法，他只好花费重金从拍卖会买下了恶魔之剑，想要和恶魔做笔交易，但他按照古书的记载刻画出召唤阵法后，恶魔却并没有出现，男孩当即陷入了绝望，后悔不该带着女友去富二代朋友面前炫耀，现在好了，同时失去了女友和朋友，可就在他泪流雨下之际，女友却找上门来，直接告诉男孩他要结婚了，男孩看着心中的白月光，只能忍痛送上了祝福，但真当他亲眼看见曾经的女友跑向了富二代后，男孩还是被气得浑身颤抖，满脑子想的都是怎么杀人，而恰恰就是这份仇恨却成功激活了恶魔之剑，并干脆的附身于男孩，让他获得了恶魔的力量，再也不用压制仇恨，当即冲进了女友的婚礼现场，看着曾经熟悉的人在神父面前说着我愿意，男孩愤怒地站了起来，一边飞快地冲向女友，一边从胸口拔出恶魔之剑，是要让女友付出代价，但魔法警察却突然出现，不仅挡下了男孩的攻击，还帮着女友两人向外逃去，男孩见状直接释放恶魔之力，制造出极为危险的黑色雾气，吓得警察急忙防御，可男孩却只是虚晃一枪，他转身便向着女友追去，眼看就要将其砍死，女友却再次温柔地呼唤男孩，瞬间让男孩摆脱了恶魔的影响，想起了曾经的美好，思考半天还是没能杀死白月光，男孩虽然很不甘心，但还是认为女友罪不至死，最终放弃了复仇的执念。